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客家新闻插枝。高雄市闽南地区的铁山雅莲，总有差不多100公顷案发，喺台湾青苔山地，咪喺当地仅有市场竞争力的农产业。去年底，闽南一代农民被内政部移民署查到非法枪的8袋，来台湾亲戚过期居留的越南面，来做摘雅莲也到洗头，如本人发的。 也向产业向工人到营养充的也受到注意。雅莲系水生植物，对种多植如爱过多人工，尤其爱长时间浸喺水池底会做事，还个系人汤的都会强劲哦。农民过无奈何的讲，人家顶上系死太前没钱无人，也就产业是得讲系靠外些朋友能做会下来嘅。 秋天到嘅，旗下風采連登來，太太細細意嘛攏無停過。今日係闽南難得有日頭嘅好天時，大早工商哥就來到雅蓮池工作嘅。明嘛2點鐘3點做事啊，這樣你就不要睡夢了。啊，生活不了10點啦，不是1點呀。 電動銀年9點lang來到嘅雅蓮池，幾件從牛頭來用嘅頭頂通棍，將台灣嘅雅蓮池來平嘅，為種新嘅雅蓮做準備。佢唔係一般人可以成熟嘅一種行業啦。所以營業嘅經歷到點做呢啲咧？營業咯，都係做事。平常時量啊，嗬，唔都講100件嚟講啊，而家3蚊來辦，最少要5點鐘啊。1點鐘可以辦40件、50件左右啊。 我嗰時候多工人可講衝一下，按佢搶菜嘅時間都有可能會進8點鐘咯。捱咩夾捱咩好做啊！保護工嘅，保護工嘅。係啊。50歲正開始種雅蓮呢，宋公祥講，種雅蓮呢4年人來，最辛苦嘅洗頭，攏係其他開起來做。 阮見用嘅安尼，幾件搖頭，納定講，講一睇辛苦，學者為工人。我嗰時講下只嘛是水道裡，冇烘起來呢 OK 哦。如果烘起來，要烘起來要顧下伊，烘來顧下伊。佢冬天嘅時節有冇？佢風吹下來，哦冇乾熱嘅，佢風啊，個乾熱啊。我今年呢係 OK 哦，烘起來時節風乾下來，真係佢骨頭都硬喺度呢。 種雅蓮呢雖然辛苦，不過也係牽受到市場嘅歡迎。種葉呢沒落以後，種雅蓮變做闽南地區新呢，同時係技能增油嘅產業。最主要客戶那啦，他的韌性很重要啦。所以講有個客家人的韌性吼，係因為幾多年好多人來吃啊，結果冇法度做啊，有冇打回票？有冇投資下伊啊？後面結果。 哦，有嘅事情唔係人哋做嘅啊，唔係人做嘅都錯嘅啦，唔係人做嘅冇人做嘅咯，個冇。可能跟客家人傳統嘅一個精神也有關係，所以日本人講，咁啊種一個雅蓮呢，一年可以數3季，比如講一季嚟講，差唔多1分田嚟講啦，嚇，差唔多可以數2000斤，2000台斤，2000台斤，就以目前嘅價值50蚊嚟講，嚇。 1年1季1年可以採出300。它對於我們台灣的農產業來講是有相當的助力的啊。像現在這一次的台風，美季台風影響這麼大的情況之下，其實坦白講，我們野蓮的部分就佔了蠻有一席之地，因為它可以供應市面上的一些葉菜類的東西，當蔬菜的東西，因為它屬於生鮮的。假使問題又唔會受到風災嘅影響，那係土木嘅勝利。 唔過欠工，沙克多記無法度填土，想要發展嘛無法度。你像雅蓮呢，一個都等於闽南的代表作一樣嘛，對不對？它的指標性了嘛。按今年好不容易有另外一個產業出來了，按我哋碰到乜嘅問題呢？冇人啊，冇人去同人哋做啊，有問題都這麼嚴重嘅啊。 要不要轉到股網咯？你嗰度工啊，冇得啦。用喺度股。條煎你一食要喺包裝一度工。雅蓮呢雖然係野生嘅植物，
不过正经爱自己对种到后面的处理，何时又费工，每日尝试弄爱请到的人工，全部都要人工，机器无法取代。所以这就是我们比较难处的地方。有时候他们早上大概6、7点开始做，有时候泡到晚上6、7点都有，有时候都10几个小时啊。无论寒天也是热天，我睇雅莲池，我就系睇雅莲的处理冲击杯，今嘛睇水风做事，同时一浸就系9点钟，同时做一道辛苦洗头的，唔系老人家就系热纳西嘅皮肉。我好想唔会做啊你诶。你好想下做你啊，辛苦啊！聊到本嚟你度科位做？你都有骨好呀，唔会查啦，你来种啊！一点严重，一分点严重嘅种，一分点钱有咩？是老人工忙穿嚟哦。老人家都忙穿。前年用錢到位嗱，仔要忙穿啦哦。喎，忙穿。穿到暗課咧忙穿啦喎。做人哦，錢嘅人哦，錢唔人你按多啊冇法。啱個廿種廿年都算老人家同越南嘅啦。老人家冇做乜種咯。用米農做理嘅。農業主要嘅勞動年紀平均攏係40歲到60歲，其中60歲有徛嘅大多數，比較辛苦嘅勞動工作，大多數攏會醫師愛惜嘅皮肉。外配的在我们这边的人口数大概差不多1000人左右，大概占我们人口数的米农人口数4万人的2.5%左右。越南现在差不多250万人。所以它變做係鄉下地方嘅主要嘅勞動人口。超。其实，所以外配政策对俺那边来讲，除了ที่一个人，比如讲一个人一采雅莲的、洗雅莲的，个个人就是像俺的米农的短体位来讲，短体嘛几多工咩？像类似俺的工作的话，有冇？大部分人都会做。其实外配啊，哈，提了米农讲啊，哈，应该讲也占也工作量哈，应该2/3强啊。讲起来，安尼抢外配嘛，哎嘛，不是。很喜欢去抢外配啊，都有台湾爱嘛抢台湾人啊。不过外配哈，这是都哎撑起俺的那农业一片天呐。就是因为太辛苦诶，故说就算一日有1000元以上的工钱，嘛抢越南西北皮肉，各感人做。故说9月咧，其下的风采连电来，市场诶无抢菜好卖，送工上本市场诶经久无货，以下的级别。张冒險違法的搶嘅來台灣移前嘅越南人，結果日本人檢舉，本移民數差多。當然有工廠啊，有少子化，有老人化，等等原因，我怪不挨白相，這個事情怪不搞相，不是感覺很怪嗎？我也缺工，你也缺工啊，個造成就是互相舉報這樣，啊。傷害就是整個農業。對欠工，我嘅長期農業為係頭家人為了賺下那多嘅錢，故所甘願冒險用各大嘅工錢來搶非法嘅勞工，嘛唔願意搶本國嘅勞工。其实坦白讲，台湾人如果愿意做，我們再高薪就是高一點的薪資請他也可以。可是問題台灣人不願意下水，因為他們會覺得說泡水很辛苦，所以也坦白講，也是這些外配願意去做。他們也沒有比較便宜耶。一擺雅蓮池非法搶外勞嘅事件，在一擺嘅引爆農村長期嘅欠工、韓國搶工嘅勞問題，民農嘅農會嘛趕緊前來農民討論應付嘅對策。提嘅結論就希望講提高一個農產品本身嘅價值。個第二部分嚟講，我哋嘛配合合理費嘅一個南方產業聚落嘅一個概念嗬，我哋推出喺雅蓮嘅。客委會團那邊推出一個計劃，第三個結論的部分，就係希望講嘅，加針對一個農委會甲邊一個勞委會，可以針對一個農業外勞嘅事情，可以喺咪坐下來好好嘅去研究了解一個農民政策實際督導嘅一個問題嗬。第四個結論就係講，今年民農嘅雅蓮嘅30板塊主力啦。結論雖然挺好，唔過睇冇做到以前，攏係假嘅。送工上就會面對75萬元按個嘅罰金，也就係講
几年呢，即马睇水地度嘅辛苦就會冇睇咧。佢講無論寒天有一寒熱，熱天日頭有一辣，農民攏愛工作，還會開政府無能力解決嘅缺工嘅問題，本期千無奈何。也缺工嘅問題啊，唔做唔得講啊，唔怪本老百姓啦。因為少子化問題，社會大環境人口的結構整個改變的時間，唔來做得怪農民哦。一個大環境的問題，政府要有，這是政府的責任，唔係我哋農民百姓的責任。我哪有那麼大的那個責任？經過一百嘅事件，民間嘛提出嚟開放疫情打工嘅建議。我哋要鼓勵後生嘅講去澳洲、去歐美去做短期嘅暑假嘅打工，相對嘅意思，也就南亞人哋也就也就我先媽媽呢種阿爸咪嘛做啲做過嚟看摩嘅甚至呢時間短期嚟去台灣打工，而呢個理想而家唔是講而被做係，而迄個速度唔公平對他也係有一種問題，而做都馬上過去啊，而都離開台灣都做得嚟啊。所以我講，冇聽到有人嚟做呢啲考慮嘅方向啦。比如說疫情打工這個部分，或者是說假日有些外勞假日能不能打工這個部分，農委會在跟勞動部相關的會議裡面也都提出來建議，請勞動部從法規面再去思考一下。建議也下還係開會討論，農業欠工嘅老議題，沙田農村引來嚴重。同時，政府喺面對農民搶非法嘅外勞嘅解決方式，假使搶合法無對策，驚怕將會伴後生人越來越唔好做農，甚至逼到連老農民都唔好講嘅。